fey.公元前1046年，周武王姬发发动了牧野之战，商纣王陆泰自焚，有国600余年的殷商灭亡。纣王死后，祸封天喜星，而受女娲之命，成功祸乱了殷商的狐狸精苏妲己，最终却并未得女娲庇佑，千年修行毁于一旦。申公豹，你为何对我穷追不舍？封神大战在即，我要收你的千年神力。无所谓。父亲所有神力，终将被神力所灭。请辰时，青之气至胜如此者，阴阳失衡，这孩子必将亡我族矣啊！是族长的女儿，你少说两句。也是，还天天跟这狐狸混在一起。可不，要不谁敢要她呀？你个死的，看什么看？你们在干嘛呢？露露姐姐，来帮帮我们吧。哦，等着。哇！
那你们的风筝。诺诺姐姐，你这个标志好特殊啊。他一直说也想有一个。你的真是个小傻瓜。儿臣叩见父王。起来吧。谢父王。此灵龟在灵鹫山得道真人池中已有数百年之久，儿臣见这灵龟活灵活现，特意带回来给父王调理身体。大王，太子前来请安。儿臣给父王请安。恭贺太子殿下平乱有功。近来边关多一族叛乱，民间盛传东边森林深处有一部落与世隔绝，其镇族之宝五彩石是女娲补天时所遗落下来的神石，有生杀神力，补天之下本只有帝王属玄鸟生子，掌生杀大权，乃是民心所向。谣言祸乱民心，不妨一并剿灭。太子以为如何？苏夷族一向与世无争，而我们商军兵强马壮，无故灭一山林小族，不占大义之举，战争劳民伤财，百姓流离失所。父王，您是一代明君，不该轻启战事。太子殿下仁厚，是为兄自立不周了。你呀，你整日迷信，旁门左道，你赶紧把这王八拿走。这灵姑爷，这拿走。儿臣告退。姐姐要成亲了，只可惜您不能亲眼看见。不过今日我去神庙替她祈福了，希望她嫁过去的那户人家能好好的待她，不让她受一丁点的委屈，也希望她的夫君英勇神武，最重要的是要很爱他。谁？为何擅闯结界？是人是假的？神是没有，花篮倒是有一个。小心啊，你没事吧？我倒是没事，我觉得你有点事。别生气了，那些人不过是嫉妒你的美貌吧。我的小姑娘。切，谁是你的小姑娘？在我看来，我们俩可是一般大，平日里喊你一声哥哥够给你面子，别等彼此上脸，还小姑娘。
哎呦，真生气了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我知道没有你我就不能顺利出生，五彩石也不可能救得了我啊。我可没这么说，你非要这么说的话，我确实加了把劲儿。所以我们是生死之交。是啊，生死之交。喏，好看吗？在我眼里啊，你怎么都好看。姐姐，我真的好舍不得你啊。不同的男子在等着我。哦，对了，姐姐啊，我给你求了一个平安符，以后他就代替我陪在你的身边。回来了。好。哎。小心啊。那边好，来，坐下。苏诺姐姐，你看我也有一个标志了。哇，你画的呀，真好看。苏诺姐姐，你什么时候陪我们放风筝啊？今天姐姐有点事儿，改天陪你们放风筝好不好？好。来，今天你们去那边玩。啊，太好了。公主好。主公，本月十五月迎气盛，可行迎亲之礼。好，良辰吉日自会开启结界向您。只是听闻族内有一女子诛杀遮面，甚显凶相，行礼当日能否让其退让，补充了喜气。别说我来过。是。苏诺，你等等我，等等我。你别去了，留下来保护姐姐和父亲，看好姐姐。把你打扮这么漂亮，你还是没个伴儿。哎呀，我就更不用说了，长成这样，难道我还指望天上能掉下个如意郎君来不成？谁啊？
竟敢在我的眼皮底下偷东西。这小子谁啊？哪儿来的？我在瀑布那边捡到的，他流了很多血啊。生老病死，人之常情。无才石不是随意用的，他也并非每个人都救。况且他又不是我族人。可是他受了刀剑之伤，本来命不该绝的。话虽如此，可不知底细，贸然救他，可能导致灾祸。灾祸，灾祸，总是把自己的性命看得如此重要，难道他人的性命就如此轻贱吗？反正我是不能见死不救。这里明天一大早会有人来上香，你们不宜久留。西边山崖下有个小茅屋，你把他带到那边去休息吧。嗯，陆伯你真是太好了，回来给你酿酒。嗯。你谁呀？你谁呀？对呀，我谁呀？皇兄，何故草菅人命？太子殿下多虑了，奴隶的命还不如您胯下这匹马珍贵。而且射中一人，其族可以免三年赋税。你看他们个个都昂首挺胸，等着您张弓赐福呢，何来草菅一说啊？哼！这符我赐不了。太子殿下。Yeah.
你别多想啊，我没对你怎么样。昨晚看你衣服湿了，才帮你脱下来，已经烤干了，在那儿。姑娘，你不用慌张，我已经转过来了，你去把衣服穿上。我慌张什么呀？明明是我救了你。我已经把衣服穿好了，你也穿上。昨晚我还以为你是瞎子呢。昨天我遭人暗算伤了眼睛，没想到今天就痊愈了。多谢姑娘救命之恩。这你倒不必谢我，也不是我救了你，是五彩神石选择救了你。五彩石？嗯。哎，别动。我看看你的伤。可能还需要敷个几天的草药吧。多谢姑娘。你叫什么？打哪儿来？为何我从来没有见过你，但却又觉得跟你似曾相识呢？我叫子欣，来自朝歌。姑娘的芳名是？我叫苏诺。苏诺。嗯。苏姑娘，我想问你，这是什么地方？如果我想回朝歌，应该怎么走？这里是苏夷，四处不通，只有一条出路，但是路途坎坷。你一个外地人，肯定是找不到出口的。苏夷。这儿就是传说中的苏夷族。我可以送你出去，但是你要答应我一件事，出去之后务必保密。放心，我一定守口如瓶。我相信你，走。吃点东西啊。临归不食，这大伤的天要变。你来了，殿下，子欣大患已除，是时候借神石之力。鄙人16年前误入结界，目睹五彩石生杀神力，能得五彩石者，必得天下。可这天赐神力形成的结界可有破解之法啊？所谓结界，无非是区区一个障眼法而已，轻易就能被我所破。何况结界效力日益微弱，我已找到破解之法，只等以功耗力。好，近日有幸得贵人相助，才能与天命抗衡。我命城中众将听你调任，不日出边宿营。遵命。看你的穿着，好像不是从普通人家庭来的。我随父亲从事铸铜，为王宫专司礼器。哦，专司礼器。你刚说五彩石救了我的命，那五彩石究竟是何方神石？你既是天选之人，告诉你应该也无妨。这五彩石乃女娲娘娘补天时所剩。怎么了？生！三九，你是谁？你又是谁？别误会，他是我哥哥。
难道你也是为五彩石而来？不是，是我从瀑布那边捡它回来的。我们这里不允许外人进入。多有打扰，那下。不是，你看好结界吗？跑到这里来干什么？我担心你。我这儿不是有他吗？担心什么？快回去吧。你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嗯，知道了。你没事吧？放心。我这哥哥总是把我当三岁小孩看，不过他没有恶意的，你别怪他。没关系，毕竟他是你的哥哥。嗯。哎。蛇呢？踩的是小蘑菇，这大蘑菇是小蘑菇的父母，这森林还得靠它休养生息呢。再说了，你吃得了这么多吗？吃得了吗？呆瓜，去。那我踩多大的？嗯，就这么大。喂，这个不算大吧？算。啊！啊！这里就是通往外界的出口了。这么高啊，这岩石陡峭，要怎么上去啊？明天早上你自然会知道。一些什么其他的不一样？我们那儿有很多规则，也有很多责任。有时候跟自己最亲的人在一起，也要提心吊胆。你呢？你的家人一定很爱你吧？我的父亲对我很严苛，加上我脸上这块血痣，所以大家都觉得我是一个面带凶相的异类。怎么可能啊？
我还以为你是故意画成这样臭美呢。真的？啊。你是我见过的最特别的姑娘。特别？其实你很漂亮。房间。尝一块，好吃吗？嗯，相信我，来。你真是个呆瓜啊你！我已经跟你说了，不要再叫我呆瓜了。从小到大，我可从来没有受过这么大的屈辱。哦。你呆瓜，你等着，让你这么叫我。实在这儿未免太浪费，跟着我会让他大有作为。萧翔，哼！
怎么了？你的血痣呢？站这儿。哎，哎，你答应过我，出去之后一定要保密。一定，苏诺。如果你愿意离开这儿的话，此番回去，我就向父亲请命。我会来娶你，带你去看外面的世界。这是我的贴身之物。那我就这么走了。是了，子熙，你回来了。子熙，你年少未婚，带去了江环处织女联姻后，才能成姻，再后举行登基礼。大隐谷自此学摇鼓顺木，做一代明君呐。房，
王，我可是父王，可是父王，好好尽尽尽父亲，父王。见他跌入山崖，怎知？殿下不必忧心，离新王登基尚有十日，我们还有机会。何况神石在手，必得天助。登基前接近楚军谈何容易？何况我得全身而退，才能名正言顺地继承大统。有神石，杀他骨肉之躯。易如反掌。说得对，你快快加紧，用神石铸造兵器。下去吧。等等，传令，西岐即发，速速来信。是。大王，您一夜没合眼。该休息了，先退下吧。不是让你先退下吗？王兄，还没休息啊？你刚历险回宫，又遭父王猝然离世，我担心你，过来看看。那日未尝遇刺，事出蹊跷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王兄了。那日殿下失踪后，我也身负重伤。幸好及时医治，才死里逃生。只不过，在脖子下面留下了这道疤。不过现在好了，那几个人已确认，就是殿下之前平定的边关乱贼。现如今已全部出军。原来是那帮蛮夷。是。哦。殿下失踪后，都遭遇了什么呢？其实那日。我跌落山崖之后，是被这画中女子所救。我本承诺娶她为妻，可是现在登基在即，按照宫规，我必须清修。殿下若是相信我，我可替你去查。那再好不过了。不过王兄，她是苏夷族人。此事万不可声张。殿下放心，我自会行事。想你啊！
这位姑娘，请问您是否认识铸铜之人？就是铸得这种短刀的。不曾看见。谢谢。这位大婶，请问您是否认得铸铜之人？就是铸得这种短刀的。姑娘，请问您是否认得铸铜之人？不认识，不认识，快走开。姑娘何故一人在此，身无分文，当如何应对？在下是西伯侯次子姬发，经藏匿身份来朝歌城办事。姑娘可是寻人？那短刀的主人到了。公子终于到了。备好酒菜，我要招待朋友。是，只是那边已经派人来请公子，正在厅中等候您呢。我知道。依然已等候公子多时，欢迎道爷大驾光临。他就是姓王。今日来，所为何事？放开我！他是我灭族仇人，我要杀了他！原来是苏怡余孽，我当你们都死绝了，胆敢送上门，让我斩草除根！道爷，请回避。姑娘莫急，这位仙人与我固有交好，我要去问一下缘由，才好还姑娘公道。真是天助我也！你可知这苏怡一姑是子欣的有情人？你我运筹帷幄多年，而如今杀子欣势在必行。这奇女子可留，日后必有重用。放心，恭贺主公寻得宝物。可是，我们如何取得此女子的信任呢？请大师者不拘小节，一切以大局为重。姑娘，我已问清，此人是得当今伤亡之命，重伤苏怡，
会将他就地正法。商王，我苏怡怎么会得罪到什么商王？我见你所配的短刀，似是朝歌进宫，骁勇专用。你说的可是这把短刀？是。你看这图腾，天下只有立下战功的将军或武官才能用，是军功和显赫的象征。王室好勇者，也爱配刺刀彰显履历。大王帝辛也爱刺刀。大王，将军，这怎么可能？这只不过是我救的一个在黄东铸铜指。赠予我的。姑娘部落与世隔绝，因此有所不知。其实各藩属觊觎苏怡五彩石神力已久，商一心想灭苏怡，苦于无故犯之，令世人耻笑，所以特设局以寻太子之名灭族夺食。这把玉石明显出自商公王室，看来送姑娘刀之人并非什么铸铜之人，而是将军或者是武官。可为什么骗你呢？这其中的缘由。姑娘，别说。姑娘今日不如先在我府上歇下，等歇息好了再做后续打算。我叫子欣，来自朝歌。姑娘的芳名是？我叫苏诺。我随父亲从事铸铜，为王宫专司礼器。苏诺，我一定会回来娶你的，你等我。子欣。苏诺，等我。你是我见过的最特别的姑娘。你真是个呆瓜啊你。殿下。王兄。殿下。殿下，苏怡来报。王兄快讲。该部落已被屠族一片废墟，焦尸遍野。屠族是苏怡族吗？千真万确，是苏怡族。何人所为？还在排查之中。还有，我已秘密差人寻访那化虫女子，可尚未寻得，恐……殿下。殿下。啊，有劳皇兄，一切退下吧。殿下保重身体。开始吧。
皇上大婚，悬灯配花，普天同庆，日月同辉。苏姑娘，这为何挂上了大红灯笼？今天是储君大婚，家家户户门口都要装饰一下的。储君大婚？是啊，太子遵先王遗诏迎娶东伯侯之女，继而方可登基立后啊。今夜你就不要哭娘了，一会儿我叫人给你送点吃的。苏诺，我一定会回来娶你的，你等我。之间发生了什么？还有上次我就想问，你的脸是怎么回事？我真的来了，我们改天再说。哼，你喜欢他？不，我恨他。那你为什么瞒着我独自去皇宫？你想见他？我想杀了他。
谢谢你这段时间对我的照顾。还有，上次的确是我太冲动了，差点坏了大事。明天不要去了。为什么？我等的就是这一天啊。会死。什么意思？我不怕死。除了家族仇恨，还有个人，我都必须当面问清楚。若真凶是他，我必手刃之；若真凶另有其人，诸侯有心，赏。大王，臣亦有宝物要献。寻的女子，赵展，呀！原来是你，围场狩猎是你的阴谋。灭苏夷夺五彩石，嫁祸于顾。谁知道你命这么大，还能回来？居然是你！好，既然你的目标是我，那不要殃及他人，我与你单独决斗。好啊，我若是赢了呢？你若是赢了，孤帐位于你。好，子欣。这事本来都是因我而起，
破江山我不稀罕。你滥用五彩石，必自取灭亡。好啊，那就看看到底谁自取灭亡。本是一朝长子，你的长兄，就因为母亲生我之时还未封后，就变成庶出，受尽屈辱。今日我就要逆天改命。子欣，苏诺，姬发，姬发，这就是背叛者的下场。重新之战，你们要考虑好立场。父王不是没有考虑过你，可是你自己整日庸碌，不识治国之道，迷信妖术。你闭嘴！今天让你血债血偿。债！苏诺，别急，我先送他上路。
只有我才能救你。 一点儿也不像，我有这么多妃子，有何用？，将这些女子统统给我扔到餐盆里。大王，大王不可呀！大王万万不可呀！大王，老臣冒死进谏，各地上奏堆积如山，恳请大王过目。大王，大王万万不可沉迷于女色，荒废朝政，将这千秋帝业毁于一旦呐！谁给你们的胆量，竟然教训起孤来？给我拖下去，跑了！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万万不可呀！大王，起来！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这个昏君呐，昏君，放开我，不道德昏君！啊！大王千万不要动怒。微臣听闻冀州侯苏护家有一女，是国色天香，极像这画中的女子，大王不妨叫她来进朝献女。臣愿亲往冀州为大王接回此女，了大王心意。苏护有女，年方二八，乌云叠鬓，杏脸桃腮，浅谈春山，娇柔柳腰，
其似海棠醉月，梨花带雨，不亚九天仙女下瑶池，月里嫦娥离玉阙，世称苏妲己。你是我见过的最特别的姑娘。